人讲落雨就莫压雨，因为根据环保署上新的酸雨监测，全台去年14座的测站，雨水的平均 pH 值是5.75，其中雨水上酸的所在是新竹 ，pH 值是5.29。车伤多啊，天气也有关系啊，空气歹污染，这是人为的因素占大部分啦。若要讲新竹的雨上酸，我咧想应该是甲空气污染有关。每天往来新竹科学园区上班的交通，以及园区厂商排放废气的污染。讲到酸雨的 pH 值定期值是5.0，数据愈低表示愈酸。环保署委托中央大学大气系做全国酸雨监测甲成分分析调查，收集千多份的数据，发现去年雨上酸的前5名拢伫北部，尤其新竹直接超过连续4档排第1名的中立。伫咧外口吼，伫咧外围，伫咧其他即个国家是地区吼所刷入来的这种污染的这种物质吼，伊经过这个雨水吼，安尼甲冲落来以后，到咱地面吼，咱看到就是这种比较较酸的这种雨。天气分析师表示，北部寒天较厚落雨，所以酸雨反应会较明显。中南部虽然大家感觉空气较歹，但是雨落少，所以北部的雨才会较酸。记者陈文章、准由周君和综合报道。